独居女孩正在洗澡，忽然传来了敲门声。女孩不假思索，裹着浴巾，披着长发就去开门。你的外卖。原来是外卖送到了。萌萌接过外卖，刚想关门，却被外卖小哥一把拦住。你还有什么事吗？不好意思啊，饮料忘给您了。萌萌接过饮料，飞快关上了房门。想起小哥方才那不怀好意的目光，他凑近猫眼望了过去。萌萌吓得当即反锁房门，记得给5星好评。整整一夜，萌萌都后怕的不敢合眼，总觉得门外有人徘徊，好不容易睡着，醒来时已经到了午后2点半。这时维修工上门检修空调，盯着萌萌却问出诡异的话语：小薇呀，你一个人住啊？没有，我跟室友合租的。一个人就一个人，我又不是什么坏人，能对你怎么样？你别过来，你再过来我就报警了。萌萌掏出手机一报警相要挟，维修工这才拿起工具匆匆离开。他又透过猫眼看了过去，对方竟拿着纸笔不停记录着什么。萌萌顿时吓得魂飞魄散。这天他正在床上睡午觉，却迷迷糊糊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吵醒。他起身走到门前，透过猫眼看去，外面却空无一人。难道是自己产生了幻听？萌萌没有多想，继续倒头沉沉睡去。可下一秒敲门声再次响起，这一次他瞬间慌了神，不会是昨天那个维修工吧？他再次望向门外，结果依旧什么都没有。他吓得缩回到床上裹紧被子，可敲门声还在持续不断。原来只是一场惊魂噩梦。萌萌，是我，开门啊！门外竟是闺蜜在敲门，她连忙快步打开房门，看到闺蜜，她立刻激动相拥，悬着的那颗心这才彻底放下。原来闺蜜辞掉了老家的工作，特意来大城市打拼闯荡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那以后我们可以一直在一起了。就在这时，门外又传来了敲门声。此刻闺蜜在家，萌萌也不再胆怯，她起身凑到猫眼前望去，结果看到了让她毛骨悚然的一幕。门外站着的竟然还是闺蜜。